像我们生活当中有时候有一些小毛病，比如说咳嗽啊，或者打嗝啊，打嗝，不是那打，不是唱歌了哈，这样打嗝，打嗝，对，打嗝，那个时候要怎么办呢？或者是有时候我们睡觉起来，看到镜子里面的我，哎呦吓一跳，怎么眼睛肿了？那个时候是不是老阿嬷有一些偏方，或者是有一些生活小技巧能够教我们，能够让我们眼睛很快消肿，对，不打嗝了，或者是喉咙不哑了？有时候你看眼睛肿的时候，你还会去怀疑东猜疑西的，就是说怕说，哎，是不是有什么疾病？别的毛病对也有可能。除了这一些我们有小偏方之外，还有没有一些病理的问题？所以换句话说呢，生活上面有一些小物品，是不是能够帮助我们解决这些看起来很小，搞不好也蛮恼人的麻烦，好不好？这个我们今天要一一来为大家揭晓。好，节目一开始，潘老师告诉我们今天的保健室电子报。以色列的拉宾医学中心有一位医师叫欧利啊，发表在2012年3月份啊，就是最新一期的内科医学志特别提出来，就是说在拉宾医学中心里面发现呢，有便秘问题的老年人使用了这个磷酸钠的灌肠剂呢，结果发生了急性肾衰竭，而且甚至死亡的案例哦。不过保健室今天拿出这一则研究报告来呢，不仅仅是只有便秘的人啊，我们所有的人做大肠镜的筛检，都要喝磷酸剂的这个所谓的清肠剂，也就是说，这个磷酸钠的这个可以从肠子后面灌，也可以从嘴巴上面喝，哦，不是说一定要从肠子灌。那原因是因为保健室一直在提倡这个养生6大招的第6招，叫做定期、完整、不过当的健康检查。那所以因此呢，虽然是大肠镜呢是预防大肠直肠癌很有效的一个健诊的利器，但是呢，却不要常常去做哦。我们已经讲过多久做一次，今天我没办法再讲。不过呢，显然，那你要经常去做，不仅仅可能要接受一个所谓非常低几率的一个肠穿孔的危险，同时目前看起来还有使用这个所谓的这个灌肠剂或清肠剂的这个磷酸钠，造成肾脏衰竭跟死亡的风险哦。那么这一次的这个以色列的欧利医师呢，在拉宾医学中心发现呢，有11个61岁到89岁的老年人呢，因为便秘使用了这个磷酸钠的灌肠剂之后呢，出现了急性肾脏衰竭的症状哦。那么这11名里面有3名使用的剂量比较高，他们用了500到798毫升。那么有8名呢使用标准剂量是250毫升，他们都是在24小时之内就出现了低血压、体液缺乏、超高血磷、严重低血钙、跟高血钠跟低血钾的电解质不平衡的症状哦。其中2名呢立刻进行了紧急血液透析，也就是洗肾啊。那么有5名呢不幸去世了啊，这个去世的比例相当高，有45%。那有1名的往生者呢，经过大体解剖之后呢，发现有大量的磷酸钙呢沉积在肾小管的管腔当中哦。那么大家要晓得呢，这个磷酸钠的这个适应症呢，主要是在什么？刚刚我特别提到的大肠镜的检查跟手术之前的清肠。那另外一个适应症呢是偶发性的便秘啊。那么刚刚呢也有人跟我讲说呢，有些这个便秘的患者呢，很喜欢自己买这个磷酸钠回家去用啊，这个千万不可以哦，因为以前以为没什么，现在你看看它还可以造成急性的肾衰竭甚至死亡哦。那由于这个问题呢，其实事实上呢，每一次你在吃这个磷酸钠的这个泻剂的时候呢，都要补充500cc 以上的水分。所以像我每次做这个全大肠镜的时候呢，我都要喝1大缸的水啊，他要我那个药包放在那个碗里面放1大缸的水，要喝啊，喝就一直去泻啊。那么为什么他们那么喜欢使用这个磷酸钠的这个泻剂呢？原因是因为呢，它清这个肠子呢是比较干净的，同时呢，以前的一些口服泻剂呢，也因为它的口感不佳，而且呢清肠效果并不是那么好，所以因此呢，逐渐的被所谓现在目前这个磷酸钠的这个泻剂所取代。不过现在看起来呢，磷酸钠泻剂也是有它的问题的哦。那么一般肾脏功能正常人，比如说像我我肾脏功能正常，雅芳、安德都很正常。他去做大肠镜检查的时候呢，他吞下了这个磷酸钠泻剂之后呢，大概有将近25%的人，就1/4的人呢，会出现无症状的高血磷，就是说呢，你没有发现你身体不适，
不过呢，你的血中的磷的浓度呢，已经上升到正常值的2到3倍。那么这种无症状的高血磷的在临床上呢，是以观察为主。那么并鼓励民众多喝水，加速磷的代谢。难怪我要喝1缸子水，在那个上面，他叫我一直喝水啊。那么大部分的人呢是不会产生任何的临床症状的。不过，但是呢，有1到4% 啊，1% 到4%其实也蛮高的了啊。100个有4个人。那么肾脏工程的人，肾脏正常功能的人呢，啊，吃了这个磷酸钠泻剂会发生急性的磷酸盐肾病变。所以我想今天这个电子报是要告诉大家，就是说呢。像这个健康检查虽然是很必要的，但是呢，如果像这个大肠镜的检查呢，在我们上次讲过，如果你完全都正常，全部没有息肉，也没有家族遗传史，所有的亲朋好友都没有，那你做了以后，大概5年到10年之后再做第2次就可以了。你不要觉得很好玩，每年都去做。你每年都去做呢，你喝这个磷酸钠，你都觉得说没事，就你看看它有1到4% 可以造成急性的肾病变。所以我想你们还是要注意到。保健是养生6大招的第6招，不过当的健康检查是相当重要的。这个水呢，加了盐了之后，我再来试试看。对，真的加盐。加盐。如果加盐不行，我可能会用糖试试看。我屡试不爽。真的啊，屡试不爽，真的就是这样就解决掉了。哦，哇，你们这个节目真的是好节目，而且马上舒缓你的喉咙痛，再多一点点，不难喝。你们以为很呛，不会。小弟就曾经有过呢，是病毒性感染喉咙痛，但是我还有招数的。什么招？你到药房去啊，对，这种方法呢是100%有效。欢迎回到5期健康同学会。好，我们就来看看哈，这个隐藏版的生活小物品哦，是不是对一些小毛病真的是能够有效？是不是能够舒缓日常小毛病？舒缓好，用它就可以舒缓浮肿疲倦的眼睛。眼药膏，眼药膏对吧？眼药膏大家都知道了，还隐藏什么？所以应该不是这个答案。对啊，眼药膏也不是生活小物品。那我们问这个吴教授好了，对不对？他当然知道答案呐。吴教授知道答案吗？那万事通啊。来，我们来看看答案好了。好，我们来看一下哦。冰汤匙啊，好奇怪的东西哦！这是女人家才知道了，这男人怎么会知道呢？你看到没有？这个冰汤匙哦，雾雾的哦，有没有？上面还冰冰的哦。其实冰汤匙的时候，它就可以克服我们这个浮肿。这个是我的小配包哦，因为每天早上起床的时候，有时候我们女生有没有多喝水会肿肿的哈？对，那我就会用2个，其实也不用那么大，我们一天调那个咖啡的就可以了哈。对，把它放在冰箱里面哈，或者是说你来不及把它放在冰块里面，冰块放在杯子里面放着差不多30秒的时间。然后把它拿起来哈，然后你就跟咸蛋超人一样，但是请不要用这只好吗？是要记得把它背面这样子把它弄起来，稍微对，不是咸蛋超人这样，这样很没有用啊。对，是记得背面这个好，把它按压在你的眼睛上面。吴教授借我一下哈，按压在上面哈。他的眼镜怎么办？没有，就稍微假装这样子哈，眼睛啦，对，眼移过去一点哈，好，这样把它这样。稍微这样按压一下，在你的两边转一下，转一下。我有感觉了，我有感觉了，真的。是因为我在的时候吗？冰冰的感觉，对，冰冰的感觉。假设是眼睛，对，其实它就可以消除你的浮肿的部分，然后早晚各一次，早晚各一次，非常有效。你有试过？我尝试。而且如果说来不及冰块，我都放在冰箱，有没有？赶快拿2只，刷完牙之后30秒。你眼睛常常肿吗？哭肿的是不是？没有，因为有时候喝水喝太多了，对，然后睡眠不足，我会有点肿。那我们现场3位专家，不过是你那个女生的那一招只适合女生的。啊？怎么讲？你有感觉吗？那你有配啊？但是我的招式是用这样子的。哦，这样也可以。对。因为主要的原因是因为什么？你是要做局部的按摩。但有一些所以你认为不在那个汤匙那样冰冰的？对，即使汤匙不冰冰的，但是你有做这样的动作，然后你真的是平常都有在做，而且定时都有在做，实际上都会改善。好，所以现在有2个方法，我们先看这个瑞麟的这个。冰汤匙行不行？我们请这个3位专家赞不赞同、认不认同这个方法可以消除眼睛肿？来，请举牌。潘老师啊，
哎，吴教授，吴教授可以投一票，康老师说不行。然后3个老师3个不同答案，教授是因为我按摩过了。医生呢是说这个中间何医师是说这个不一定，是不是？好，大家听他的。我们先来听潘老师意见。好，我个人觉得就是说呢，这个眼睛浮肿它的原因有很多哦。其实，在医学里面呢，它也有可能很多是疾病造成的哦。那当然没有错呢。如果说是假设把疾病全部排除以后呢，我们也有所谓体质性的水肿。那如果体质性的水肿的话呢，那么如果说你是用这个所谓的冰敷有效的话，那我也不赞成用汤匙，因为太危险。因为毕竟它是一个铁的东西。我觉得现在目前呢，我们有非常多的那种所谓非常方便的。就是你到眼科门诊、眼科诊所去，它就直接不是，它是里头没有，它里头是一个就是定温的一个化学物质。你只要放到冰柜里面去以后呢，就有点像冰枕一样，它就温度下降了，而且它是恒温。然后你放上去的时候呢，它还可以露出你的眼睛，然后就是在旁边就直接冰，然后它那个可以撑得很久，不像您的冰汤匙哈。你基本上你拿上来放到温度上一下就温了。可是我们家里面不会有那个东西。没有那个很便宜，那个其实去买很便宜。那另外呢，对，那另外就是说它这个东西它不只可以冰敷，它也可以热敷。就是你把它放进温水里面去的时候呢，它也可以融化以后，它也不在对。所以我是觉得说，还是要听懂我的意思，就是第一个你要先让医生去确认你的这个眼睛的浮肿跟身体的疾病完全无关，这第一个。第二个，完全无关之后呢，如果冰敷有效的话，我不赞成用任何的这种铁的东西靠近眼睛。我希望用那种柔软的东西来靠近眼睛。了解。所以我才说反对。我不是说体质性水肿用冰敷一定无效，我不是这个意思。对，好，何医师，来，您为什么举三角形？是觉得对还是不对，还是不知道？然后一部分哈，就是潘教授刚刚讲的那样子的一个原因哈。那另外一部分的话哈，就是看是什么原因可以看出来哈，对不对？那谁说有效的话，就大致知道它大概是什么样子的一个原因。基本上哈，对，可以分为2种哈。那一种的话就是这个地方哈有一点那个发炎，有发炎或者是那个眼睛用的太多太久哈。对，这个时候其实也是类似发炎。这个时候它的颜色哈会稍微有一点点红红的，那这个时候那个做一点那个冷敷会比较好。当然呢，汤匙哈对并不是很妥当，所以有选三角形，非常反对。就是说我们应该讲说冷敷，那所以我们还不如用毛巾，是不是？冰毛巾。那另外一种哈对，就是血液循环不好那这个时候浮肿会呢带一点点蓝紫色，这个时候呢，刚刚吴教授说的用按摩的方法。促进血液循环它水肿反而会改善。那我就用冰敷，又用这样按摩那是看哪一种啊？如果是那个发炎那个浮肿的话这个时候冷敷。那如果是对发紫血液循环不好的话，用按摩，甚至要温敷。了解了。来，我们来看看第2个生活小物品。好，我们看一下，用它就可以舒缓打嗝，一般应该是用喝水吧？是不是？打嗝要喝桥下水。可能应该是喝水吧？什么水？然后就喝得很有技巧。打嗝要喝桥下的水，没有意思说以前老祖宗就说，你放在这边嘛，一口气把水喝掉，然后你就不会打嗝了。也有可能。真的吗？就是一个俚语而已嘛。对，好，看一下是什么了。答案是砂糖跟盐哦，怎么会可以舒缓打嗝哦。真的吗？来，吴教授，您认为是这样是不是？这个部分要分好几个阶段来讲。这样子。其实我个人有这个经验。我只要一打嗝打不停的时候，我第一次的这个做法是，我一打完嗝，我马上吞一口这个水，喝水，干净的水就可以喝的水。通常来讲可以改善了，或者就不见。但是如果不行的时候，我可能会这个水呢加了盐了之后，我再来试试看。对，真的加盐。加盐。如果加盐不行，我可能会用糖试试看。但是通常来说都是呢，你打嗝了之后呢，你马上喝一口水就解决了。解决了。真的。我觉得是因为什么？为什么说比较严重的时候加糖或加盐可能有效？为什么？因为糖是属我们在学术上叫做有机性的这个化合物。另外盐呢是属于无机性的这个化合物。当你水不能解决的时候，在水里面加上有机性的化合物，如果不能解决，可能水里面加上有机性的电解质，可能就解决了。结果我屡试不爽。
真的啊。屡试不爽，真的就是这样就解决掉了。哦，第一个喝水，对水不行，再加盐先巴，用盐巴，然后再来糖，盐巴再不行就加糖。好，那这个因为这个吴教授是赞成的，对不对？感觉上赞成的，所以我们请2位这个专家来帮我们继续排好了。来，这个潘老师好了，潘老师先来，潘老师举牌，然后医师也举牌，来，哎，哇，都是三角形哦。哦，就是这样。要投自己。好，那先请这个何医师来帮我们讲好了，因为什么是三角形？他们呢真的做过许多的研究哈，发觉到那个阻断打嗝哈，对，基本上有一个方法哈，在实验上是比较有证据的，就是增加我们的血液中的二氧化碳的一个浓度。所以他有的时候哈，用一个那个塑胶袋，然后那个遮住自己的嘴巴。那对着里面慢慢呼吸，这个时候二氧化碳浓度会越来越高，而抑制它。那另外哈，就是暂时哈的让呼吸的速度变得比较慢。那砂糖跟这个盐哈，对，它一颗颗粒的，可能意思就在这个地方。因为你含在这嘴巴里哈，尤其是糖，你觉得甜甜的，对，这个时候哈，对，你会暂时停止呼吸。啊，真的？对，因为含在慢慢让它融化哈，所以的话哈，这个时候的我们的血液中的二氧化碳的浓度哈。会比较高所以的话，这个在临床上哈，我碰到的患者大概也是30%到50%有效，不是每一个人都有效，也不是每个人都。所以可以吃一颗糖可以有效。那潘老师，你能不能除了告诉我们你为什么举三角形原因之外，告诉我们打嗝的原理是什么？我们为什么会打嗝？因为我很怕大家哈。听到这样以后呢，就想说我打嗝都来用这种方法，因为我们还是要小心，就是说打嗝它后面还是有隐藏非常多的疾病。如果说你今天只是偶尔打嗝一次，而且打嗝的时间非常的短，比如说就是这个几分钟甚至几10分钟，那个我还比较不担心。但是如果说你这一阵子每天打嗝，而且打嗝的时间呢超过比如说半小时甚至到1小时，这时候我就很担心了。所以我希望大家不要小看这些简单的症状，就如同刚刚我所讲到眼睛浮肿也是一样，因为刚刚我们并没有讲到眼睛浮肿背后所隐含的很多的疾病，可能是那就算了，我就不再回头讲了。但是呢，打嗝呢，它有很多严重的疾病，甚至包括癌症都在里面。那甚至包括心脏血管疾病、脑神经疾病、肠胃道疾病都在里面。那因为打嗝事实上呢是膈神经受到了一个刺激。那这个膈神经受到刺激，因为我们这边有一个横膈膜。那这个横膈膜受到刺激之后，就是如果看这里也看得到了，就是这个横膈膜了。这个横膈膜基本上分离了腹腔跟胸腔。对。那膈膜上面有神经。所以，如果你刺激了这个膈膜神经的时候呢，它就会打嗝。那很多东西可以刺激这个膈膜神经，比如说我举一个例子，如果在这边长了一个肿瘤，肿瘤压迫我到我的膈膜神经，我就会打嗝。就一直打嗝打不停。那事实上我们也有案例，就是有一个这个50几岁的男性，他因为一直打嗝，后来发现是胃癌，压迫到这个膈神经。当然也有非常简单的打嗝，比如说你吃东西吃太快，会噎到，因为你噎到的时候呢，那我们本身这个食道的肌肉非常特别，食道的肌肉是不喜欢东西留在中间的，它要不把你挤出来，要不就要放下去。对。所以那这时候当然不舒服，它刺激到膈神经，它就要打嗝，把它想办法弄进去。对。那也有可能是气体太多，他要把气体放出来，他也可以打嗝。所以如果是说第一个我讲就是说，如果你能够先排除是疾病的原因，所以我是要大家非常小心说，你如果经常打嗝或者打嗝对你再造成的困扰，先去看医生，好不好？好。我想我们像何医师这种好的医生，你们都要先去看一下嘛。那看完确定查完都没问题了以后，我们再来想办法改变你的饮食习惯，因为你不能够说你打嗝你就想办法解决，你还是要找出原因啊。那我刚刚讲过的，像你饮食太惯了，吃太多，或者讲这个吃东西还一直讲话，这些都可以改变以后呢，说不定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那如果真的没办法假设说只是偶尔的这样，那我认为说像刚刚那种方法，比如说其实事实上像憋气，刚刚何医师讲的憋气像我们这个吴老师所说的喝水。其实也有人怎样把你吓一下，对，吓一下，有的时候也为什么？因为它转移我们的脑神经，就是因为你的膈神经受刺激，脑神经只要转移，
它就可以忘掉这个打嗝的问题。所以其实有很多原因都可以。所以为什么三角形的原因是，还是你要按照步骤1、2、3来，好不好？你如果说今天你吃东西每次都吃那么快，然后你吃快了以后打嗝，你就这边猛喝糖水、猛喝盐水，你不觉得很无聊吗？你的生活习惯改变就没有这个问题了。所以你看，学者专家就思想想的比较周密一点